想了解中国，从陕西开始；想了解陕西，从陕博开始。陕博呢，算是暗松大雁塔的界饼，那展品太硬核了，玛瑙杯、鎏金铜蚕、沾染独孤信的印章等等，不计其数。我这个人呢，比较俗气，来个3、5次就不看那些了，就喜欢看陶俑。虽然陶俑就是泥捏的，这玩意儿不值钱，但是呢，在我看来，每个陶俑都有着随风飘荡的灵魂，因为呢，它们本身就是作者自身的延展和升华。每次呢，我都能找到新的明星脸表情包，拿它们配音玩，那不要太好玩了，我觉得。